今天我们来给一台 R3 64G 扩容 512G， 可以看到原来是 64G。打开屏幕，断开排线接口，取下屏幕，前置贴上胶布保护。热风枪对硬盘均匀加热，撬下硬盘。新的 512G 硬盘与焊盘对位，加热，轻轻推动复位，链接电脑刷入 iOS 系统。这台 R3 扩容已经完成。来到设置，关于本机，容量已经 512G。再回到主界面，测试显示没问题。拉动 App 图标在屏幕四周滑动依旧丝滑，没有断处。